买正品二手 iPhone 尽在换换优品 APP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南哥。买正品二手 iPhone 尽在换换优品 APP。冰箱是我们生活中离不开的家电之一，有了冰箱，我们可以让食物保存的时间更久，也可以比较好的保持住食物本身的新鲜。平时我们在购买食物的时候，总会多买一些方便使用，但是也有一些食物是不能放进冰箱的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种不宜放进冰箱的食物是香蕉。把香蕉放进冰箱里会失去了食物本身的营养成分。在水果市场里，一般商家会把香蕉封闭，起到催熟的效果。而如果把香蕉放在潮湿的地方或者冰箱里，就会很容易烂掉。第二种不宜放进冰箱的食物是洋葱。把洋葱放进冰箱里的结果就是在里面腐烂发霉，然后出现一股超级难闻的气味。洋葱最好的储藏方式应该放在塑料袋里，如果是已经切过的洋葱，应该尽快的食用，不宜储藏。第三种不宜放进冰箱里的食物是大蒜。如果把大蒜放进冰箱里，很快就会长出萌芽啦，久了就会让大蒜发霉腐烂，只需要把大蒜放在干燥的地方就可以啦。第四种不宜放进冰箱的食物是柑橘类水果。寒冷的气温会影响柑橘类水果的外皮，久了就会发霉，如果要储藏，应该尽快的吃完。第五种不宜放进冰箱的食物是茄子。茄子是对温度特别敏感的蔬菜，如果把茄子放进冰箱里，就会损害到表皮，一旦温度太低，茄子里面的水分和肉质就会干瘪腐烂了。第六种不宜放进冰箱储藏的食物是蜂蜜。蜂蜜是纯天然食品，只需要保持恒温就可以啦。如果你把它放进冰箱里，蜂蜜就会因为温度太低而变质，最后变成白色的糖结晶。在天气较冷的时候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到此结束了。想要观看更多实用的生活技巧视频，欢迎下载换换优品 APP。视频素材源自网络，由换换优品提供剪辑配音。我们下期再见。